地球表面70%是水，其中只有2.5%的淡水。再扣除南北两极的冰山，全世界只剩下0.007%，相当于这一小汤匙。在台湾，能用的水更少，因为台湾山脉陡峭，河流短小，就像汤匙的背面。再多的水也留不住，所以我们更要珍惜每一滴水。